光复乡大进社区发展协会推动社区社福照顾工作超过20年以上了，而今年向上争取获得县府客委会支持，提供社区长者首座客家花布坐垫，每一位长辈即便手抖眼迷蒙，仍一针一线缝制完成。而长辈们也是笑着说，虽然过程很辛苦，但是也很幸福。可别以为缝线活是女性的专利，大进社区长照站的男性长者们，不论是缝线技巧还是姿势，都不输给女性。第一次缝这个，对啊，感觉很快乐哎，很快乐哈、哦。对啊，哦，这里那个东西让小小社区。大型向上争取获得县府客委会支持，大进社区发展协会顺利开办客家花布坐垫制作课程，社区长辈们即便手抖眼迷蒙，但仍能一针一线缝制完成。长辈们笑着说，过程辛苦但很幸福，做得辛苦但很幸福，快乐又幸福，耶、越做越幸福。长辈们骄傲地展示作品，也感到满满的幸福感。光复乡大进社区发展协会推动社区社福照顾工作超过20年以上，今年向上争取获得县府客委会支持，提供社区长者首座客家花布坐垫，课堂上每一位长辈认真仔细逐步完成，学习动力与精神令人敬佩。快乐的环境中呢，它慢慢的呢，老化呢是没有办法禁止的，可是呢，我们可以延缓它。每一个人的健康状态呢，都慢慢的呢，都在保持他们的现况，保持他们的身体现况呢，这是我们最大的目标。哦，没有办法让他回到年轻的时候，可是他们的现况啊，能走能跳了，哦，能欢欢喜喜的过每一天呢，这就是我们现在所做的。光复乡大进社区发展协会从民国91年起，从早期为花莲县唯一社区关怀据点的示范点开始，到现在配合政府长照政策转型成为社区长照系据点，照顾关怀社会长者，每周二三四到站共学共餐同乐，延缓长者失智失能。从卫生所近期内的健康监测数据看出，每位长者的生理心理活动力比实际年龄还要年轻10岁以上，实际达到最初设站的目标。难怪社区长照站的长者们一直认同大声喊说，越活越幸福。大进社区动价，记者石玉兰光复采访报道。